海螺吃起来啊，沿着它这个内壁这样慢慢的旋转一圈，就可以取出一个完整的海螺了。看，海螺的黄是软糯的啊，这个是海螺的苦胆啊，这个发绿又发紫的地方咱们来去掉啊，苦胆是非常苦的。这个是海螺的鳃的话是非常脏的，咱也把它去掉。高高鼓起来，这个是海螺的肝脏啊，咱们来挤出来。肝吃多了会头晕啊，剩下的都是可以吃啊。海螺最好吃的就是它这个螺头肉啊，螺头肉的部分。由于海螺的壳占一定的分量啊，咱用这海螺的螺头肉给大家做了这款小海鲜啊。收到货以后撕开来就能吃啊，喜欢吃的整上一份吧。